评鉴吗？啊？对啊，评鉴。今天要做评鉴。评什么鉴？他10点还是什么？今天是老师最重要。问一下我们要写那个。这是评。他们自己来哦。要化妆哦。对，他。不是发给我们，对，发给我们。不是，老师是说他要不要化妆？赶快补。这么正式啊？有啊。这么正式啊？自己来啊，不是发下来前面教育就好了。有教出来的。你没有做过？没有教育班，教处。以前我们那边是有写啊，可是没有派人来过。有写啊，有写。有写，但是没有派人来过啊。哦。没有小天使发的啊。一批。小天使发的啊。不是他们自己发的。秋秋啊。这样子。哦，那11:40。11:40啊。哦。11:40。要变成11:50。变到11:50啊，你点点就可以下课，对不对？对啊。有道理。OK。在打人。这样才会拖到12点下。不会啊。带到中间。啊？就是这个啊。对，他那个上礼拜那个 SPSS 没讲啊。喊口把那个。好像还没讲。喊口把。这个例子怎么搞？这犀利讲。没有，还没。你连的这个毛罗的这个还没。OK。那等下先把这个讲完，再看 SPSS。因为这一个是，这个可以看 SPSS。老师那个第4个这个我们还没有。哪一个？对吧？犀利没有。这个没有啊。我没有。没有，这个没有。这个好像是硕班的。没有。没有有啊。不要给我。犀利3。3啊，犀利3啊。我们是3。我们是3。你们是3嘛啊？3对。那要给我们4。啊？不用，没有，因为我把它对调过了。因为怕你们太劳累了，所以谢谢老师。少做一个。但是应该是一样的啦。啊，一样的啦。应该是一样的。我看一下。哦，不对哦。这个是 PM。犀利3哦，你们没有给你们犀利4。没有给我们犀利4。这个犀利4。好，我现在记。但是不太一样。不太一样。不一样啊。一点点。就是它的犀利3。看一下。OK， 不过这个明显的是，你要抠一下，你要抠一下。一样啊。一样啊。你好像有给我。我给你吗？但是这个会冲突。算了，这个会。我擦了。等一下。好。改一下名字。
记，会跟那个最重要真的有答案。会跟那个人后记。别看书光稿本就好了。没有跟他这样。而且他们里面是。对。放在这里。对。可是你看哦，我给你。所以应该是一样，除非你有特别来的。哦，没有，对，没有，没有。不一样吗？一样。这样子，那就这样。那就分开。就这样。是的。啊，上面不用了，没关系。老师连单都寄给我们嘛，对不对？啊。对啊，因为我们真的会去做完之后去对那个答案，不然我们之后没有答案可以对。好，一个一个都教你们做了，还是什么没有？真的吗？对。有时候跟不太上。我教你怎么做了。怕今天做不完了。今天啊。今天maybe。啊，赶快记，赶快收一下。好。我以为是在上面呢。好了，好，那我寄出去了，可以收。收一下。收到了吗？有啊。OK， 都收到了哈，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个这个中介跟干扰了哈。OK， 我们先看一下中介怎么做，然后再干扰，因为干扰说实在已经都讲过了啊。干扰跟那个Ankova 几乎是一样的东西啊，几乎是一样的东西，所以那只是多做几个例子而已啊。所以基本上几乎都是一样的。那 mediation 的话，就是中介可能是比较就是稍微不一样一点点，但是都是回归，基本上都是回归的东西啊。所以我们先看第二部分，就是有关就是中介的部分啊。好，那中介的部分原则上这是 Bell and Kelly 他们这样分的了啊。那大家只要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去看一下这个第一篇的那个 reference，1986年这一篇啊 ，Moderated and Mediated Variable Distinction in Social Psychology。啊，这个可能要请那个心理专家啊来看一下。这篇文章我看过，真的是有点困难，因为他举了很多那种心理的例子啊 ，social science 的例子，说实在那些例子有些我真的也看不懂啊。那所以他那个观念啊，就是基本上都在谈，就是 moderator， 就是中介跟
中介跟干扰，然后它又换来换去，有中介的干扰，干扰的中介，它可以又合在一起。所以那个 model 哦，它可以画线，反正那个线抓来抓去，拉来拉去，谁是谁，谁是谁 ，OK， 就很复杂。但重点是你要能够解释，不是统计的问题而已，你要能够解释说这个为什么是干扰的概念这样子，所以有时候说实在，统计角可以拉得过去，但是你只要意义上弄不过去的话，说实在做起来意义也不大，意义也不大。所以原则上就是说，我们当然会把统计的方法告诉你说怎么弄，对不对？但是你也知道，统计就是一个很 general 的概念，只要数字有，我都可以做，对不对？但是真正每次我们同学在讨论我刚才报告，我都是问这个问题：你要做中介跟干扰的时候，请你讲清楚你的实力到底是什么，有没有真正的那个意涵，管理的意涵，真正的意涵是什么？然后你能不能讲出一个 story， 对不对？真正的管理的 story， 说来证明说这个叫中介，这个叫干扰，意义在这里。否则我统计我随便拉都可以那个，只要因为它这些东西，这两个东西基本上都是自变数有相关，甚至有高度相关的时候，它才会成立，它才成立。那再太高就变成贡献性了，再太高变成贡献性，你反而就做不出来什么东西。那所以这里面贡献性，然后共变数分析，然后 moderator mediator 这些东西，其实有些都混在一起，还有一个是那个叫 hierarchy regression，意义都差不多一样，都是在讲这些东西。那其中有一个重点就是交互作用，就是交互作用，因为自变数之间会有交互作用，就变成是这样子。好，那我们快看一下它的意义了，OK。第一个中介效果的话，它的变数是它基本上有三个变数，一个是一变数，一个自变数，然后另外一个中介变数。然后我们把它称为一个是 y 一变数 ，x 是自变数，中介变数我们称为 m mediator，OK。然后定义就是 m 中间 x 对 y 的回归效果，x 对 y 的回归效果。那图形看起来就是这样长这样子，意思就是说 x 本来会影响 y， 对不对？这假如做一个简单回归 ，x 本来会影响 y， 但是呢，它会透过 m， 对不对？透过 m 去影响 y， 去影响 y。OK， 那你当然可以举很多例子了，OK。那但是从统计的观点来看，第一个没有无中介效果。什么是无中介效果？就是 m 没有效果，意思就是说这个完全没有效果。这一条完全是走 x 到 y 这一条，对不对 ？x 到 y 这一条，那不完全中介是变成什么？变成底下这个 x 这个没有效果，所以是 x 一定是透过 m 再到 y， 对不对？就是这个 m 透过 m 再到 y 影响，就变成这样。OK， 那部分中介呢，变成这两条线都走，对不对？这两条线都走，有一部分走 m 这一条路径，有一部分呢就直接影响，OK。那以前我记得我一个博士生，他最早做那个博士论文然后他弄了一个 model， 其实蛮简单的，意思就是说，资源优势会影响竞争优势，资源优势会影响竞争优势 ，OK。然后呢，另外一条是资源优势会透过那个资源优势会透过什么东西在影响竞争优势？记不记得？不记得。资源，我看另外一个是什么？策略优势，竞争资源优势会转换成策略优势，再达到竞争优势。OK， 好，那你就要去举实例了。他的博士论文就验证这个而已，其实就验证这个那
有些东西我可以直接就影响，我有资源我就直接影响，我就有竞争优势。但是有些是我要利用我的资源去创造、去拟定好的那个竞争策略，对不对？有竞争策略，我才竞争优势的，讲错了，竞争优势的不是策略，竞争优势，然后有竞争优势，我才可以达到这个绩效优势。又讲错了，再往里听。来，资源优势后面是那个绩效优势，绩效啊，中间是竞争优势 ，OK， 啊，中间是竞争优势。那当然你也可以把资源优势，然后这边是竞争优势，那中间是经过策略优势，也都可以 ，OK， 看你怎么想啊，啊，那问题是你就要想出它的那个 story 到底是什么 ，OK， 啊。好，那这边我们有，我看一下，抱歉了，我刚刚第一页漏掉了啊。OK， 那所以它的中介的意思是什么？自变数对异变数的影响效果会透过中介变数啊，第三个传递到啊，就是传递值啊。换言之，自变数会经由中介变数影响异变数的间接效果，所以称为中介效果 ，OK， 那简单讲，它的态度会经由意向再影响行为，大家很喜欢做这个什么那个 behavior、attitude、behavior 这些东西啊 ，OK， 那这边有一个简单的例子啊，中介变数会介于自变数跟因变数之间嘛，一起中会受到自变数影响，同时也会影响因变数 ，OK， 那举个很简单的例子，比如说 occupation 是教育与收入之间的中介变数，啊，教育与收入之间的中介变数，可以想象吗？所以以前大家说为什么要受教育？为什么受教育？啊，那受教育收入就会高，其实现在根本不成立，对不对？现在一点都不成立 ，OK。不管，早期是这样。那小时候大家当父母亲没有念书，他们就会鼓励我们这一代是要念书，对不对？才会有好的 job， 是不是？然后才会找到好的工作，好的工作才可以赚钱，对不对？类似这样子，所以它简单的例子就是这样子的，教育，要不然你说教育我就直接可以赚钱，我受教育我就可以直接赚钱，不对呀，对不对？老师，如果把它换过来，有些教育是很好，我先讲这一点，你这个观念很好，你就是可以倒着解释。因为我就说那里面就是用不同的 story 去解释啊。你假如从统计的观点，你即使把它倒过来，照样可以让出一些东西。你听懂我意思吧？所以这个观念很重要，意思就是说你要能够解释那个现象到底是什么当然要能够符合第一个是逻辑啦，对不对？一般我们的所谓的专业的 knowledge， 第二个就是有统计的 support， 就是这样子的早期我意思就讲，我们要受教育，受教育，它基本上收入的机会才会高嘛。但是呢，受教育就是要透过找到好的职业才会赚比较多钱，对不对？但是这个职业收入有高有低嘛，对不对？但是你只要都没有受到教育你都没有受到教育，确实是会你变成是一群一个比较算是比如说maybe 是其他的更不好的一个 label 所以这个看你怎么去定义到很详细因为假如早期说你没有念书然后后来你去混弄到最后去比如说了去我们讲说现在像现在有第二专长、第三专长之类的东西，你反而赚大钱，对不对？这个就是看你的定义嘛，对不对？看你的定义而定。你只要举贾博士，那这些人真的根本更难了，对不对？那他们没有受过大学教育，对不对？就又怎么样，对不对？那这个又是其实是少数中的少数，统计其实是不成立的，对不对？统计是不成立的啦，因为它是例外中的例外啦 ，OK， 你根本没办法用统计的观点去分析这个东西，对不对？所以这个
要特别注意它的一个东西，一个那个先有那个观念的架构出来。OK， 好，你要说什么？没有，我说如果把它反过来，因为以前是农业社会嘛，那你农业社会你本来就是务农嘛，种田嘛，那你当你念了书之后，受了教育之后，你当然可以追求一些不同的工作嘛，当收入就会提高嘛。可现在在工业社会、商业社会里面，可能变成是教育是职业跟收入的中介因素、中介变数。同一个职业嘛，同一个职业你受的教育越多，学东西越多的话，当然你的收入也很提高嘛。这样应该也讲得通嘛。那你就要变成同一个职业。对啊。同一个职业。同一个产业领域里面，比如说高科技产业啊，或是什么生技产业啊，或者什么的，对，类似这种情形嘛。OK， 所以你是要证明说在这些职业，你本来有这些职业里面，然后他的收入要提高，然后一定要受过教育，受过教育，很好。你知道谁在做这个事？啊？那个你们曾经填过问卷啊？曾经填过问卷的，贡献呢？哎，你们有贡献呢？在做的啊。什么 ？No。你们看到那个贴出来，经常我们中山又是怎么样？有没有看到金融评鉴EMBA？我们中山是每年都是英国那个英国伦敦那个对，他评鉴什么？他就在评鉴你同样的那个班，他毕业之后他的薪水有没有增加？有没有？有吧？中山连续很多人都是对毕业后增加最多的。对，毕业之后增加。对。好，那为什么？因为他就是毕业之后，你当然没感觉，但是同班的，因为他们有一些是变成是念完书之后就到同学的公司里面去认识，就说一般的经理人，老板当然不用讲，像你是大老板的大老板，那他是大老板的小老板，anyway， 他是专业经理人，他有转行，对不对？那他的薪水就会提高，是不是？就是现在你讲这个，对不对？很好啊，很好的例子啊，但是你看到我们刚才解释的是从一个比较 general 早期那种，对不对？确实是教育跟收入是我们有关系的。父母就会鼓励，大家都会说你要去念书，对不对？因为他们那一代没有机会念书，所以你看整个解释就不一样，对不对？整个解释就不一样，所以你一定要能够有 story 去 support 这个东西，然后再用统计来 support， 重点在这里，对不对？所谓统计 support， 你看 EMBA 那个调查，万一他有真的资料了他有实际的资料，那去做统计分析是不是就 OK 了？就 OK 了所以这个是很好的一个，马上可以写啊，赶快写，赶快投稿，赶快毕业农业时代。真的啊，因为对不对？以前农业时代的概念是这样，可是我刚刚在想现在的农业时代就是现在农业时代有很多青年农回去之后，他们很多都具有高学历。对。那高学历之后呢，它的规模经济或它产值完全放大，跟以前那个父执辈那一代的完全不一样。对，他可以在那个行业里面把它更发扬光大，或者把它更逻辑化、科学化之类的东西。所以基本上，你只要真的要写，我只是建议说这个 occupation 要重新定义，或者 maybe 给它另外一个好的名称，这样子比较不会误导了不会误导，因为所有的变数之间都要有 definition， 都要定义得很清楚 ，OK， 都要定义得很清楚OK， 所以这个很好啊，很好，那个真的是不同的领域。好，所以来写。我们有一个老师，他真的是做 ACSB 去调查，然后真的有发表，结果后来有一个博士生也去做，但是私下走，不要录音，已经录了，已经收不回来。他真的是资料收了不穷，真的，后来没办法继续做下去，但是是因为那个老师是写那个东西就登了，就这样子 ，OK， 了解意思吧？后来资料是不全，我们看那个资料是不全，就这样子 ，OK， 所以你只要可以拿到这种资料有一个 story， 就可以写了，真的以前我们都是半夜想到赶快拿笔记写一写，赶快去看，有 idea，赶快写，
OK， 我不是开玩笑哦，是真的。我也是真的会很认真在想，去哪里找资料？真的想。灵光乍现。认识多少农民，有没有去哪里找资料？ OK， 好，那这个简单讲中介的效果就是这样子啊，它的统计的说明大概是简单讲是刚才已经讲过了啊。好，那它真正要验证的方式啊，真正验证的方式，我们把它整理成这个图形这个表了啊，就是说第一个是我们要让3个回归简单回归模式啊，三个的回归模式，第一个就是m 等于 a 等于 μ a 加上 a 乘上 x， 这个就是简单回归，对不对？就是让这一条回归线 m 是 y， 那这是变成是 x 回归里面的 x， 这是不要讲歪了，这是因变数，这个是自变数，对不对？就是用这样写法啊，这个写法。然后呢，第二条是让哪一个？是让 x 到 y， 就是这个是 x 到 y， 啊，这个回归方式。所以这个我们把它称为 b， 啊，这个称为 b， 这一条到这一条，啊，这一条。然后呢，第3个是什么？第3条，然后这2个都要是写作啊。然后第3条是什么？把 x 跟 m 同时对 y 做回归。啊，因为这2个都基本上这2个都自变数嘛，这2个都是自变数了 ，x 跟 m 其实对 y 来讲都是自变数，它这个是因变数，对不对？所以我这个时候把2个都放进来，去让一次回归。好，就这样子。然后呢，这比较什么？好，那我们就把原则上就是说，万一这2个进来之后呢，这2个进来，本来 x 对 y 是有影响的，对不对？这个 b 都要显著嘛，是对它有影响的。那我们现在就必须去看看，就是说 C 这一条 B 啊，原来这个 B 它到这里是 B plus， 那这个 B 到这里 B plus 有没有被吃掉？啊，吃掉的意思就是说，万一角这个B 原来有 B 变成 B plus 变小了，表示这一条变 weak， 对不对？变 weak。那假如这一条都显著的话，那它基本上就走这一条。那假如这一条已经被吃掉很多，那变成这一条不重要，变成只有走这一条，对不对？那假如这一条还有存在一点点，还有存在一点，那它可能是变成2条都走，变成有这种状况。OK， 好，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一个方程式，我们把它看一下这个，把这个带进去，这一个是 Model C， 就是这个，对不对？这个是这个把这个用 m 不是这边有一个方程式吗？对不对？这边有一个方程式 a 嘛，把它带进去这里，带进去，然后把它展开，那展开之后呢，就变成什么？变成是 μc 加上 ca，再加上这个，会等于是这个，对不对？因为剩下一个 x 嘛。那剩下一个是不是变成是第2个方程式？然后变成第2个方程式，所以它变成第2个方程式，所以这一个它这个B prime 有没有 ？B prime 就变成是直接效果，AC 就是 A 乘 C 就变成间接效果，它变成是这样子，就是 B prime 加 AC， 对不对 ？B prime 加 AC 是变成 B 嘛，对不对？是变成 B 嘛，就是这个回归方程式。简单回归方程式，那他就把它拆成2个，意思就是说 B prime 加 AC， 那把 B prime 变成是直接效果，这个 B prime 变成直接效果，然后 AC 在呢 A 跟 C，A 跟 C 相乘，就变成是间接效果，就是这个 A 乘 C 变成间接效果。OK， 了解意思吧？OK， 好，那它跟中间的那个 B 的那个 Y 的 μ B 加 Bx 相比，为什么下面多一点 B？ 哪一个？最后一个，对。这个，因为我习惯都要写误差项，这边没有少写嘛，这边照理讲这个也要写了E1 E2， 这个E3， 所以它E也会有变化的，但因为这里只是在写那个μ，直接效果跟间接效果，其实误差也会有不同的组合，对不对？误差也会有不同的组合，很好的，看出来了OK，这个
不写没关系了，就直接是这个啊。但是只要真的要写完，就是这个再加个误差，这加误，这都是误差。OK 啊，所以简单讲就让3条啊，那它之间就有这个变化啊，就是直接看这个间接效果，这个是直接效果。所以你去看台北，有时候他们也会告诉你，哎，直接效果、间接效果是什么，这样子啊。好，那在贝拉尔开里要验证它是不是中介啊，它就有两个基本的做法。第一个是第一个是什么？完全中介啊，完全中介的话，意思就是说 B 直接效果不显著啊，也蛮好理解的。既然这个直接效果不显著啊，直接效果都不显著，那我变成走 A 跟 C 嘛，对不对？变成走 A 跟 C 啊。但是这里有一个先决的条件，这里有一个很先决的要做这个决策之前，这 A、B、C 3个都要显著。好 ，A、B、C 在哪里 ？A、B、C 3个都要显著啊，就是 A、B、C 这3个都要显著。好，记住哦 ，OK。这3个都要显著，否则万一你讲这个不显著，啊，你说 A 乘上 C， 啊 C 不显著，这条不就断掉了吗？啊，就走不过去了。OK， 了解意思吧？啊，所以先决条件是这3个都要显著，等于是这3条方程式基本上都是某种程度的显著。但是这个 B 呢，因为 M 放进来之后呢，这个 B 在哪里 ？B 本来在这里，对不对 ？B 只要变成不显著，意思就是什么？被 M 吃掉了。对不对？被 M 吸收掉了，被 M 吸收掉了，变成是这一条就变成不显著，就变成是完全中间。OK， 那概念上很简单的，其实很简单的概念而已，你就把它套进去而已啊。对统计来讲很死的。OK， 然后部分中介，什么是部分中介？如果 B 显著啊，而且 B 显著了啊，这个是不显著嘛，对不对？那这个是 B 还显著，哦，这还显著，表示它这一条还存在。还有存在统计存在意义，但是呢 ，B 变成很小，跟B prime 抱歉 ，B prime 跟原来的 B 变得很小，相对很小，但是它还是显著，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变成是这一条还继续存在，那另外可以走这一条跟这一条，这一条跟这一条，所以呢，原则上，那既然 A 跟 C 都显著嘛，B prime 也显著。变成是2条都可以走，2条都走，2条都走，就变成是这个是可以变成是叫做部分中介，M 就变成部分中介。好，那刚刚我举那个例子，我再很快看一下，因为他在做那个，刚才我讲那个王文宏那个例子，他在做那个旅游业，他们早期在做旅游业是在做那一阵子正好流行去中间化。对不对？去中间化是什么？旅行社有没有存在的价值？对不对？因为那一阵子都是变成是 B to C 的，就变成是顾客可以直接上网，然后去订啊什么什么，那正好在流行那个东西。那大家会问说，哎，那这样子旅行社还有存在价值吗？对不对？旅行社还有它存在价值吗？那还可以帮你订机票，我怎么不直接跟航空公司订就好了？对不对？但是事实上，你只要发现，在美国也一样，你没错，你可以上网，但是你一上网之后呢，有一个缺点是什么 ？OK， 你一上网，你必须马上交钱，你信用卡一刷就出去了，对不对？你完全没有缓冲哦。所以为什么美国有时候人家开玩笑讲，你1个月前订的机票跟2个礼拜前订的机票跟前2天订的机票价格都不一样。那什么时候会比较便宜？越早嘛。那你错了。没有越近对。你错了，你叫他上网去搜，对不对？你叫他上网搜。旺季跟淡季对，是不太一样啊。上次我要去美国，我要去订，我突然想到要去订，他说人家6个月前、半年前就订好，几乎没票了，对不对？几乎没票了，那热门路线了，对不对？所以，对不对？那你假如不是热门路线，你临时去订都还有位置 ，OK， 但价格都是变动，所以很难讲 ，OK， 这个就是变成一个很自由的市场，那你要去看。然后在英国我们看到，
像那个旅行社有没有？它都有叫做 last 最后，它英国不是？hello， 英国有一个名词啊，就是旅行社有时候经常会说，最后票卖不出去的前一两天去。last one 还是什么？有一个专有名词，忘掉了，有没有？有没有印象？他都是半年前。他都不买这种，他都不买，他不买这种的，不是他经常会做广他告，都是去现场买的嘛。好像他们是他买最贵的。他都是第一次理事，直接那个通常不可不买。他不是 quick， 我经常有时候现在我都还收到他在做广告，最后几个位置还是什么，对啊，然后他在促销，清仓啊，咖啡 clear。类似这样子，在那个，所以价格就不一样。那我刚刚要讲的概念是说，所谓的资源优势，对不对？到后来变成是绩效优势，那中间有一个是所谓的竞争优势。那你资源优势，假设你是一个大的旅行社，大旅行社，那我很有财力，很有雄厚的那个本钱，那我是不是就马上就有它的绩效出来？我就马上有绩效了。我不一定透过什么东西，我只要 size 够大，我只要资本够雄厚，我就够了，对不对？但是呢，你有时候你变得是什么样？你要透过什么竞争优势？意思就是说，你要利用你的资源去拟定一些竞争比较好的促销活动，或者是比较好的，你才竞争优势，你才会达到绩效优势。了解意思吧？那这个就是两条路嘛，都要走。有些是你有那个本钱，你有那个主产，绩效就来了，就是变成这个，对不对 ？X 到 Y 自然就来了但是有一个你要比较辛苦一点，就是通过这个，然后再到这个，就是变成要中间有一个所谓的你要转化成你的所谓的竞争优势之后，它才会有得到，对不对？这个才会得到这个绩效优势。所以 anyway， 最近有首歌我有一点印象，他说有人出钱就好命，对不对？上面就出钱就好命，就是 X 到 Y， 对不对？我根本不要努力，我就直接就马上，就是对不对？有些爱怕扁，怕扁就很赢，对不对？就是要通过努力他通过努力，你才有这首歌很久绩效还有一个对，坚持。这个很久了。唱一下。有加分吗？有。给贴纸。没错那个几个上坚持。出钱就好命我是怕扁Only 有的。Only 有。有人出钱就好命有人无。我是什么怕扁这什么回来？Anyway， 这个几年前选举最多人用的。对啊。OK， 好，那我们很快看一下这个例子，这个中介的例子。那这个中介的例子呢，原则上很简单，对不对？他说很多管理活动都要有关键影响嘛，就是主管的参与都是一个很重要的影响。那另外团队合作了也都是很重要很重要。因为以前我们在做那个品管圈然后甚至到品质管理，然后什么代名奖、什么国家品质奖，第一项都是谈什么？高阶主管的参与。所有的管理活动你要成功，第一项都是高阶主管的参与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概念然后它这也是资讯管理在做的资讯管理以早期我们在讲 MRP， 后来 MRP 再转换 MRP2、MRP3， 然后它最后再转换成 ERP， 对不对？那这些活动，所有的管理活动里面，第一项都是说要成功，都是高阶主管要参与高阶主管要至少要关心那这变成是什么？中间这个要影响它的品质资讯这很显然是资管的人做的它影响那个资讯的品质资讯的品质呢，
就是说高阶主管只要参与的话，那这资讯品质就可以提高，对不对？资讯品质就会提高。但是呢，另外有一个重要的就是要经过团队合作，你的资讯品质才可以提高。就是高阶主管的参与，然后经过团队合作，再影响到他的资讯品质，再影响资讯品质。Anyway， 我还是一再强调，你要有 story， 要有直性的 story。我特别强调直性的 story， 为什么？这边这个数量的嘛，对不对？这是数量的 ，OK。这因为太长，所以我就没办法给大家这个，我只是把它举出来，因为我没办法 copy， 所以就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资料长得什么样子。应该是长这个样子。这里 ，OK， 200多个资料，它是用5.2表去做，200多个资料，这是 MI， 这是 CO， 这是 IQ， 就是这个。7.2表，对不对？200多个资料就长到这个样子而已，统计就长到这个样子，对不对？然后你就去看看它怎么显著不显著之类的 ，OK， 然后你就run 3条回归方程式，对不对？3条回归方程式run一下，它把这些数字套进去，塞到这个表格里面去，就结束了，就这样子 ，OK。那看什么？看什么表格？看一下run什么？对照一下，第一条是run这个什么？我都已经把它整理在这里了，所以你就直接套这个表格，很好玩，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大家都喜欢自己变化，我们的好东西他都不用。以前硕士班都一样啊，我自己整理的好好的，他们都不用啊，我不知道为什么OK，Anyway， 他们都喜欢，那么是3个看起来很有学问，把这个都放到论文里面去，其实根本不需要，一个表就解决了有时候他做3个表，我还真的很难比较，因为你不知道谁要比谁 ，OK， 对不对 ？OK， 好，然后这3条是在哪里？第一个是 MI 跟 CO， 对不对 ？MI 跟 CO， 就是第一条嘛其实就做哪一个？做这一个这个我们刚才讲的第一个方程式。第二个是什么？MI 对 IQ， 就是 MI 对 IQ 就这个第2条第2条这里。第3条是什么 ？IQ 是 Y 嘛这2个是自变数，所以这2个是自变数，所以这个是第3条，看懂吗？这是第1条方程式，这第2条方程式，这第3条方程式是合并的。OK， 然后 B prime 真的要比什么？就比 B prime 跟这个，跟 B， 对不对？第一个3个都要显著蓝色的 A、B、C 都要显著，对不对？剩下是部分还是完全中间，就是看你这个 B prime，就看这个 B prime，就这样子。好，做完之后把这个表贴过去，你的报告结束，就这样子。剩下你要放这些东西放到你的附件都可以了，放到你附件基本上都可以 ，OK。但是我就是简单讲，就是说这3个，那这3个要怎么做？第一个做回归，就是这个 regression，Excel 就可以做了 ，Excel 也不必要用到什么第一个是什么？但 Excel 有一个缺点，它有时候不知道 Y 是哪一个，这里看得到 X， 对不对？看得到 X。是 MI 嘛但 MI CO 这里照理讲是 CO 结果看不到 CO， 那它 output 里面 dependent variable 它反而没有写出来所以有时候有一个缺点，你要自己把它加一下，还是怎么样它反而看不到 dependent variable， 找看真的找不到dependent variable 的名字真的找不到 ，OK， 好，这是第1条，所以0.307在哪里？在这里，对不对？307。然后后面3颗星，极显著，负11次方，对不对？1的负11次方在这里所以这2个就把它放到这里，抄到这里来而已 ，OK。第2条方程式MI 到 IQ， 对不对 ？MI 到 IQ 是 dependent，MI 是 independent， 所以还是一样放过来就好了。这个还是 MI， 对不对？还是 MI， 这2个红色的。抄进去，对不对？抄过去都是极显著所以这个0.3974抄到哪里？抄到这里，0.3974抄到这里 ，OK。
所以这一个就是显著。然后呢，再来这个就是IQ 嘛这个是 IQY 嘛Y、IQ、Independent 是这两个是这两个。那你记不记得我们在 run 那个回归的时候，这一个 dependent variable 在这里，但是呢，你要 independent variable 对 Excel 来讲，你就是必须把这两个合在一起，一起 block 一起 block 起来，因为它的那个资料这里，是公式给大家再看一下，这个是要 Y 嘛这个是 Y， 这个 X 是不是只有一个输入栏位？那你就必须把所有的 X， 所有的自变数全部 block 在一起，中间不能空，你一空它就乱掉，所以你一定要把它挤在一起。那唯一的要求就这个，把它剩下你就勾选勾选就对了，就是这样子。这就是 Excel 的方式。好，那 Excel 你看看第3条是把这两个都放进来对不对？就是把这个 MI 跟 CO 都放进来，我们就可以得到第3条方案是在这里。MI 跟 CO，OK，MI 跟 CO 系数把它抄过来，好，那系数抄过来，在0.0608跟1.094嘛对，0.0608跟1.694，好，看到，好，但是呢 ，B 是什么 ？B prime 这里的 B prime， 这个是 B prime， 显著不显著？这里0.085跟0.05比，基本上是不显著不显著。那这个呢是跟谁比？跟太小了，这个1的负65次方，笑死了。OK， 然后这个是变成极显著，C 这个是我们那个符号代号里面的 C，OK， 这是 B prime， 对不对？这是 B prime， 好，所以这个基本上这个是不显著这个是不显著，OK， 好，所以这3个显著，这个不显著变成什么？变成是所谓的完全中介，这里 ，OK， 完全中介，为什么？因为这一条完全被吃掉了，对不对？当 CO 放进来之后，因为这里这之间有共线性嘛，而 CO 放进来之后，它变成是怎么样？变成是这一条不存在，变成走 MI 到 CO 到 IQ 这样子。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子 ？MI 跟 CO 是不是一定有somehow有所谓的相关，甚至产生共线性 ？OK， 看一下，这底下做了一个相关系数。OK，MI 跟 CO，MI 跟 CO 多少？column 1、2、3嘛1、2、3，所以1跟2之间0.4多。OK， 2跟3 ，OK。0.4多了0.4多，这个是就是X 跟 M 就是第一个嘛第一个跟第二个之间的相关这样了解这个所以这简单讲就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第一个跟第3个是0.39多。对，所以基本上已经是1跟3嘛1跟32跟3 0.85，2跟3 0.85。所以1这个被吃掉了，对不对？本来这个有一点点还是显著嘛，对，但是因为这个加进来，因为它还是相关比较强，所以这个第一个就被吃掉了。OK， 好，变成它原来的 B 虽然显著，但是后来 CO 放进来之后呢 ，MI 就变成是 B prime 变得很小，对不对？变得很小，所以变成是完全中介。老师像这样子的东西，比方说他在这个答案可以理解的那老师讲也大概有概念，可是你真的在做那个问卷的时候他怎么去？因为他说他是用7点量表对。那个就主观到不能再主观的没错，就是这样。但是你说主观嘛，我就是所有的统计所以统计它有一个特性这边我只是顺便提一下了不要让你 confuse。很多数量的方法，所以我们讲数量化不是只有统计的，各式各样的数量化其实蛮多的其实蛮多的。
那但是你要全部理解，当然是要花一点时间了哈。但是说实在，你可以从不同的数量方法里面去search跟你题目有相关的来做，对不对？来做。所以我一直把这个东西，你把它想一个概念，叫做多对多的关系。在资料库里面，我们喜欢讲有一种叫一对多，然后多对多的关系。你把那个题目的形态类型放在上面，然后把方法放在底下。那方法分两大方法，一个是数量方法，一个是执行方法。这是存在的好，然后你就去想，我这个题目可能可以有不同的方法来解，但是我当然去找一个最适当的，你大概也最多只找一个方法就够了就去解，就是这样子。那这个方法呢某个特定的方法，基本上它大部分都是解特定的问题，倒是变成一对一了变得比较属于一对一。当然也有一对多的有不同的题目，一个方法也可以解不同的题目像我假如随便举一个例子 ，DEA 的就是很固定的题目，就是做那个东西它的浮动权重之类的概念。但是假如 regression 就可以解很多不同的问题这个就又不一样所以你就是要去挑一个适当的方法就对了方法没有好坏，没有对错 ，OK， 就是挑个适当的就对了所以你将来上到执行的课程，假如有机会上到，一定有机会上到，我是要提醒你，因为这中间多少有一点 balance， 但是我每次都讲，执行跟量化是要并重，对 ，OK， 是要并重，而不是说全部都执行。我坦白跟你讲，执行真的要做好是很难它大部分是从社会科学来，你只要去做社会科学那么严谨的东西，说实在，你要好好去训练 ，OK， 那以前我们就在怀疑啦，为什么这个社科院的都念了3年，连硕士都念3年才毕业 ，OK， 最近好像有改善了因为那种东西有些是很主观的，执行跟文学院一样OK， 也是很主观的文学院都是走执行的比较多吧OK， 那很主观很主观之后就自然有所谓的门派学派，大家观念不一样，对不对？经济也是一样只要你谈执行的对不对？那门派不一样，当然就不一样 OK， 那量化的东西是比较属于就是号称客观但是说实在，量化也有它的局限因为他看到的就是很死的东西就在那里。那这里面又有一个很大的区别在哪里？我们讲 MI、CO、IQ， 简单讲，你刚刚提的这个问题，它是个别衡量，他找很多人重点是他找很多人来个别衡量，然后呢去求他统计关系，对不对？人多之后，自然那个关系就会形成就是所谓的大数法则，对不对？我们是通过这样子去界定说 MI 跟 CO 跟 IQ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了解意思吧？所以最基本的刚刚秀出来那个是回归系数，就是统计的关系，然后你就说MI 跟 CO 有高度相关 ，CO 跟 IQ 有高度相关，类似这样子。这是统计的术语OK， 了解意思吧？所以呢，你说是不是主观？是主观，但是相对的客观我告诉你，相对客观量挺大的。对，它是透过多量。好，还有一个领域是叫做系统研究。他们曾经就是有一些老师在做早期杨作英他们在做，然后后来那个有一个资管退休的老师他也在做就是所谓的系统动态那个领域。然后他们出来之后，他们衡量的方式就很特别，他们就不是用回归因为他们不是做统计分析。你知道他们怎么做吗？也是一种方法了我只是告诉你的是一种方法。他问你说，他找 maybe 找10个或15个算是专家，他问的人不多，算是专家也好 OK。然后呢，但是他的题目是变什么？他是问你说，好，请问一下 MI 跟 CO 有没有关系？MI 会不会影响 CO？ 他直接这样问，统计是不这样问的
了解我意思吗？好，他们就直接问 MI 跟 CO，MI 会不会影响 CO？那你就回答，找10个人对不对？去回答这个说 yes no yes no 这样子 ，OK。好，最后呢，他怎么去做统计？在这10个人里面，他说超过7个人，只要回答是 yes， 这个就是强度。这个强度，他把它定义一个好像是讲细节我不是很清楚啊，以后大家可以再去有兴趣点。它就变成是强度、高度相关了，会高度影响。7个里面有10个人，不10个里面有7个回答是嘛，那它就是有高度影响这样子。假如只有5个人，那就中度；3个人以下，那就是说没有影响。它是用这种方式，了解意思吧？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对不对？但是那个它就是直接问你有没有影响。好，你去看统计的问卷是没有，通常不问这个东西的，都是个别人聊。所以你那定义的变数就要很明确的去定义清楚，让受访者不要误导，对不对？不会误导说，这是什么意思啊？什么什么。所以又是另外一个 approach。所以我要跟大家说明的一点在这里，意思就是说方法太多了你现在说实在，既然你要念博士嘛，博嘛就要博一点嘛，博就博一点嘛，对不对？不是那个博，薄的博，对不对？是不是？博学的博，对。至少方法你要看过啊，对不对？知道这个大概应该用什么？博就是多的意思。没错对不对？那老师做出来那你再去选嘛，他说对不对？10个问7个，那这个怎么谁？那这种也开期刊吗？在他们那个领域会开吗？会开。现在我不懂，现在我不是很清楚因为不可思议的。对，很不可思议完全不一样的 approach 我就是这样子讲对不对？到底对学术或是到底对产学有什么帮助？有也是很有帮助他就直接问你X 有没有影响 Y 对不对？统计是绕了一圈，问你 X 问 Y， 再问 Y， 然后来证明说它是有相关的，对不对？那有人如果不懂的 idea 如果像北韩那样子，每个人拿一把枪有没有相关？那每个人都正相关强度弱度，这个影响太多了。领袖优不优秀？北韩我生锈。领袖优不优秀？所以当然你可以去说不同方法不同那个不同的逻辑嘛，所以我才会说为什么我在谈 R-square 的时候，我会告诉你说 ，OK， 这个是有办法去提高 R-square 的。但是假如他们领域是这样子，对不对？说不在乎我们就是这样子0.1也登，0.2也登，那我也没办法，对不对？所以我还是劝你们一句话，到最后我都劝你们一句话，对不对？随波逐流是说对你去看人家 journal 怎么登，怎么写，你跟着做要不然怎么办？你不要像我这么伟大的志向，对不对？我也不喜欢这个等你随波逐流。对，等你先毕业之后，对不对？再来。你再来，你心有余力，你再来说，我要改变这个事实，对不对？改变这个系统，很好。那就等到像我这样子已经过了30年，对不对？没改成，那就知道怎么样。不是随便，等退休再说。等退休也没机会了，对不对？就算了。有机会就是在改变的时候，其实有些是需要舞台的。对因为你没有舞台，就像刚刚教授讲的说，就是说你哪些东西要获得，你站到那个舞台上再去调整或是干嘛。对，有时候。如果你没有舞台，你其实是不用，你什么都不用谈。对就像我教了20年，然后我教大家画图，很少人要画，一样的道理对不对？后来有个老师真的听进去，他就叫他学生，每次都教他学生画，真的就这样子。OK，但是画出来有没有真的去实际的效果？有时候也是打个问号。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后来发现，因为是做问卷的东西像我那个例子，那个上次举那个例子，就是那个什么
专案的例子年资嘛啊，那个很有趣嘛啊。对。虽然资料很少，但因为是实际的资料是很少。专案那专案处理那个画那种资料，就是 x 对 y， 它是不同的 scale 然后画出来，有它的意义。但是呢，我们很多硕博论文里面做的是什么？是问卷，5点量表、7点量表。那你画散布图 x 对 y 画散布图就很麻烦。你知道会有什么现象吗？它 x 是5点量表，对不对？哦，不管什么变数，那 y 也是5点量表啊。那你只要画散布图哦，就是在5乘5的25个点里面，对不对？那除非说大家这个有默契，哎，正好是变成一条线性回归线很强，但其实不是。你再仔细分析5点量表里面x 大部分是集中在3到4之间，对不对？甚至有时候偏5，这边也是一样，所以你画出来的图就看起来是散开的，相关系数是不高的，就会变成这样。好，更何况这些点打出来之后，因为假如是大家回答 x 跟 y 回答在同一个点你会变成什么？你讲那个软体不是很强的话，它是变成什么？打点这边3点比较黑啊，以前我们列印出来的比较黑都打2点，这边多打5点但是你看不到，看不出分布，没错，看不出，对不对？除非你用那个数字的那个1、2、3、4那个东西再去表达，否则你看不出来。好，它缺点在这里，所以变成大家都不去画图，你知道意思吗？这种5点量表就是像这7点量表，所以我后来就建议同学尽量可以的话用9点量表，对不对？9点量表你画的话，至少稍微拉开，9点量表大家可能会集中也没错，但是至少 scale 大一点，对不对 ？scale 大一点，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问题的因为它 scale 的问题，OK， 所以做问卷有时候你打出来的散布图就不是那么的漂亮，不是那么漂亮。好 ，anyway， 这是讲的这个概念就是做这几个。好，然后 IQ 呢，这边 IQ2、IQ3这个好像没给你们，不过你看一下就好。这个是什么？我把那个数字稍微改一下，重乱，数字改一下而已，其他都一样，所以这边数字会不太一样，我只是要秀这个关系给你看，就是说这里。系数，因为我只要把这里面的数字改变嘛，把它改变，它的系数会改变，我只是让你知道，不一样的系数代表什么意义，这样子 ，OK， 这里你可以看到这3个基本上也是显著嘛 ，A、B、C 一定要显著了我再来看 B， 结果 B 呢是什么 ？B 是3颗星显著，所以我的结论是什么？团队具有部分中介效果。因为这个是系数是显著，然后 B 显著，但是小于什么？小于这个原来的这个。那跟谁比？这个跟谁比 ？B prime 就是跟 B 在旁边而已。所以我这个表格帮你整理的好好的，你要的话就拿去用，真的，就用 Excel run 一下而已，这么简单 ，so easy。所以老师，你这个档案会寄给我们吗？可以啊，再寄给他们，就这样子。了解意思吗？你就可以去投 SSCI 什么 I 的，对不对？你的论文也可以放你真的要论文也可以放就这么简单，对不对？好 ，OK， 所以这个结论就出来嘛，就是这样。这个 Barron Kelly 嘛，你还可以 reference Barron Kelly 那个他们就这样做的好，第三个只是让你看一下这个变化。C 不显著了，我把它改来改去，C 变不显著，然后 B 呢变什么？变显著，原则上这个是变成是，因为我们这里面这里强调这完全中介跟部分中介的，这3个都要显著，后来 run 的这个故意造的就变成是什么？这一条显著，这一条不显著，对不对 ？C 变成不显著嘛？那 B prime 变显著，B prime 还是显著了 ，OK，A 还是这个。
B 不完全，因为这个几乎等于因为它是 A 乘 C 啊，记不记得对？B 是等于B plus 地方加 A 乘 C 嘛，AC 嘛，这是直接效果，它这两个相乘是间接效果，这两个相乘间接效果。好，所以这个结论是什么？团队无中介效果，因为为什么？没有中介效果，因为是什么？看一下这个 C， 这里是 C 嘛 ，A C 这个 B plus 嘛，那 B plus 显著嘛，这一条C 不显著了嘛，所以这 CO 这一条路不通，对不对？还是只有 MI 到 IQ 这里，只有 MI 到 IQ， 所以它变成没有中介效果，没有中介效果，意思就是说还是 MI 到 IQ 这个直接路径而已。OK， 我看一下这个的相关系数多少，看一下这里稍微看一下，我把它稍微改了，就变成这个是 CO， 对不对？MI 到 IQ 嘛这个 MI 是3点多 ，CO 是这个CO， 所以 CO 相对的小，有没有看到？CO 对 IQ 相对相关系数小，那所以呢这一条路MI 直接到 IQ 0.39，就变成只有走这一条路，只有走这一条路，了解意思吧 ？OK， 所以CO 跟这个虽然这两个来挑了就简单讲，这两个是自变数，对不对？这个是因变数，我只要挑看哪一个先进来，你会先挑哪一个？毕竟先挑相关系数比较高那一个，所以是这个会先进来，这个再进来它就没有作用，这个再进来它就没有作用。基本上解释回归的解释是这样子 ，OK。那就抄到这里。那显著风险是3颗星，是看这个嘛这个 P value 3颗星。第二个是让这个 MI 对 CO， 对不对？MI 对 CO， 不是对 CO， 对 IQ 的 ，MI 对 IQ 的
然后把这个答案抄到第二个 B 那里，对不对？第三个，对不对？把两个放进来啊 ，IQ 是 Y， 然后 MI 跟 CO 是两个自变数啊，那你帮它就把它给起来而已啊，哈，你就可以得到这个数字了。那你可以看到两个放进来的时候，它的 R square 增加到0.75，啊，基本上是 OK 的。但是你只要单独的，说实在都不大，单独的0.16，那这边0.15，啊，单独的 R square 其实都不高的。那这个你把它放一起的话，因为基本上它有贡献性，所以它两个 R square 还是不错的。好，把这些数字都抄到这个里面来。这里，你把它用一样啊，这个里面有资料分析里面有，这里有一个相关的。到这里相关系数有没有？这个放一下，对别走标记，全部把它 plug 起来。这里到全部，到这里，有对别走输出范围。其他你不管了啊，这个是我自己在做那个。好，这个系数看一下，为什么会这样子？这两个自变数对不对？这两个自变数，
然后我假如是 IQ， 我要 stepwise 的观念的话 ，IQ 这两个自变数要引进自变数的时候，我一定先做最高的，对不对？最高的，所以 CO 先进来，CO 先进来，这没问题。但是呢 ，MI 在进来的时候，因为 MI 跟 CO 其实有一些贡献性，对不对？MI 跟 CO 有一些贡献性，所以呢，它在进来的时候呢，事实上是被吃掉，对不对？被吃掉其实是表示有贡献性，就是说这个是有贡献性的，了解意思吗？但这边大家肯定要有一个概念，所谓的贡献性上次我们讲大概要0.8以上，对不对？那是一个 rule of thumb， 其实是要看这三个之间的关系，它有一个限制式，它有一个限制式，要看这之间的关系，不一定要非常高，不一定 ，OK， 要看它之间的结构。这讲的有点复杂，因为它是我的博士论文里面写的。我只要让你知道说为什么 MI 后来被吃掉了，对不对？就是这个道理，好不好？被吃掉，为什么？在这里，对不对 ？MI 进来嘛，MI 变得非常小，那 CO 还是很大，对不对？就是因为它的相关系数比它高。那在另外一个例子就不一定成立我只要把那个相关系数变一下，它就变成不同的结果。做完了吗？OK， 简单吧？还可以。所以你现在已经有教授的那个水准。我是讲真的，看得起我。我是讲真的，那个前一阵子我审过一些升等教授的论文基本上就是在做中介不是中介，中介跟干扰而已真的啦。没有那么复杂他 paper 里面连 SEM 都没有，整个参考文献他自己的那个著作里面，他几乎不用 SEM 这种东西，就是回归这些干扰中介的乱就好了 ，OK 就这样子，反正有 I 的 paper 照样可以升的，对不对？升教授带头，有没有一点信心呢？有 ，OK， 很好，所以你变聪明。好，那这一段把它看完，这一段没什么，这只是我把它整理一下。那刚刚那3个 case 有没有？分别把这个结果写在这里把这个结果写在原则上 A、B、C 都要是显著你要有部分中介跟完全中介 A、B、C 都要显著。那这个例子是A、B 显著 ，C 不显著了，对不对 ？C 变不显著了所以没有中介效果那你可以看到 B 还是跑球B 还是跑球，就变成是 A 跟 B， 对不对？所以变成是走这一条这个没有中介就完全走这一条路线所以你看 B 跟 B prime 基本上相差不大，对不对 ？B 跟 B prime 都是0.多而已，相差不大，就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所以同个例子我只是把它弄成不同的数据，让你知道后面不一样的变化，大概就这3种情况那你再做结论就很简单。好，所以中介结束，休息一下，让你清醒一点。
是我们让中介讲的。啊，讲完了。你说一起进去吗？你以后就会看 paper 了。对啊。对对对，你就是。 paper 就是中介不是中介，干扰，然后中介里面含干扰，干扰里面含中介。